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们要介绍主题是多项式的加法。那我们直接举例子，4x3次方加2x平方加5x加7要加上3x平方加5等于多少？好，那我们利用跟直式计算一样的写法，4x3次方加2x平方加5x加7写上去以后，3x平方加0x加5。那在这里老师要强调一下，原本的题目给的部分呢，缺了什么 x 项，因此缺项要补0，我们在这里补一个 0x 好不好？好，这时候最高次 4x3次方拿下来，2x平方加3x平方是5x平方， 5x加0x是5x， 7加5是12，因此得到答案是4x3次方加5x平方加5x加12。这样各位同学清楚了吗？